先不要问这只猫多少钱，因为你今天看到的品种猫通通不用买。不管你想养缅因猫、曼彻肯、挪威森林猫、塞尔肯特卷毛猫，还是其他品种猫，参加我们健康护宠专案都不需要再另外支付购猫的费用哦。第一次只要办理重视费4800元，加上2975元的饲料、猫砂、保健品，就可以带一只你喜欢的猫咪回家喂养喽。但真正重点还不是这个哦，之后每个月我们还会提供1500元的医疗辅助备用金，无限让您累积，让您享受医疗保险般的保障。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？在喂养期间，我们还提供全方位健康保障，不论先天、后天疾病，如果猫咪不幸闯祸，还能再自选品种，再补领一只继续喂养。所以你还在问一只品种猫多少钱吗？您真正应该问的，应该是说现场还有没有你喜欢的品种？喜欢什么猫？赶快私讯磨史瑞克哦！我们的模式是抹黑我们的业者最怕的，也是没选办健康饲养护宠的人最后悔的。